孙娘，你来。孙美高，你的功夫既然这么精进，看起来已经胜过吴兄了。孙娘，你何必这么顾忌呢？你是阮阿爹医拔传人，我怎比你上厉害？慢慢说，伊说起这段日子，你改变真多，也加真成熟，予吴兄看到，强强袂认得你了。孙兄，你何必让我啼笑呢？说起吴兄所讲的，全部是我的真心话啊。我你用娇情啊。这个代志，我爱亲身去，我会打扮做中天的模样，吓惊要害伊的人。对啦，雪琪，叶永硕是天魔一派的不团之辈，为什么苏北公啊，伊哪会呀？这我嘛唔知影，不过我捌甲伊问过，伊好像就一直咧躲避这个问题。哦，雪琪，叶公主，原来你是伫个遮哦。老大哥爱我来找恁回去参详回龙坡交换灵芝的代志。金姐姐，白秀文精神阿未？人哦，确实有影袂用做歹代志。迄白秀文这个精神哦，都一直话有鬼有鬼啦。我伫个想哦，就算讲老大哥无点注意迄道，也走袂去啊。哦，一若安尼，你赶紧倒转来去。既然佮抓到伊白秀文，就袂用这么简单放伊倒转。我应该要先想一个办法，救出阮高伯佮新丁的。
你是什么人？我早餐的物件来要给你吃，你加减吃淡薄啊，好不？看你的穿着，你到底是别家的什么人？我是白秀文的家后。啊！是郭飘萍的媳妇。放下！小夫人，这位老阿婆，伊性情这么古怪，给伊什么物件，伊拢不肯吃。你无吃淡薄物件，安尼要哪会应承啊？我班主主情愿好过死，我都唔愿吃你不干一粒米。哼，阮小夫人，伊是一番的好意，你真唔知好歹。小勇，唔准你乌白讲。小夫人啊，老夫人有交代，唔准任何人来这个所在，咱也是紧离开啊。你这里放心，过再无偌久，你就会当出去啊。你小心来一下，吼、哦。小夫人，咱紧来走啦。伊是顾表表的媳妇，为什么？伊那袂对我这么好？白秀文老母竟然如此的恶毒，伊将雪姨的姑姑拍到这么重重伤，伊两人中间到底是有甚物仇恨？小夫人，咱又搁见面哦。小勇，咱来走。等。为什么你一看到我就想要走？莫非你是有做什么袂见的人的代志？先，吴体，我吴体，我记红红，搁在吴体来讲，也总比迄款有翁仔搁伫咧想别个查甫的人好真多哦。你，吉红红，唔当为难少妇。杜总管，你来啊？是，杜总管。你敢知影？拄只小夫人是走去倒位啊？知影，是我陪伊去啊。为什么？我不应该管了。
小花必须爱四周来去巡视一下，小花顾着。小夫人，德总管伊讲了嘛无唔对，你也好回房啊。你当心，你该什么时阵？李芳芳，你未免太看不起了。如果你若是搁再安尼交谈，就唔通怪我无念在清清的情分，送你去纪念馆。想讲，你搁加徛一个，煞计，你是不是搁在想中天啊？想中天，想阮阿爹，想伤心，想万种，想真多，想真多，我拢想袂完啊！煞计，你本来。是一个快快乐乐、无忧无愁的查某囡仔，想袂到今仔日的变故如此大手成家。我伫咧想，只要重天的完整来当洗清，我打算要皈依三清，遁入空门。雪姬，你哪会有这款想法呢？你敢知影？中天一表，中天无死，是毋是？你讲，雪姬，我是讲，中天若是纠缠地下，若是知影，伊一定唔肯和你安尼做呀。再站一下，你先入去休息。重天，你敢真正死落去？好不容易才抓到一笔钱，
我应该利用。